白流石的货柜船沉落海，船顶1300多的空货柜，目前已经浮87卡起来。不过呢，有500多的是流向南边去。在今日早起，屏东的东港，都有渔船的渔网啊，去予这的货柜拖歹去。即马海林的船只为着要避免风险，全部拢减速。船顶雷达顶边出现一块一块细细格格物件，就是空货柜。渔民的武器有一挂烦恼，屏东东港拖网渔船出海作业，不过渔网啊扭起来拢挂断去了。卡着货柜啊，计嘛，柜拢拍赢，网啊拢拍赢。渔网啊，让货柜夹掉了，只好把渔网啊夹断，以免影响船只。也不多抓鱼啊，赶紧回来。东港渔货柜受到风台外围环流影响，水流方向改变，已经接到两只渔船通报。在中丰渔港外海，这个是受到影响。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所以它现在整个潮流洋流的部分又往北了，所以目前有一批货柜，大部分都是在中云港外海那边。而来往小琉球的交通船、东流线、甲盐流线虽然正常航行，近期海龟航行都变得真危险，交通船也慢慢啊开。现在有可能遇到状况，就是货柜已经下沉了，那下沉在水面上是看不到的，那这是更潜在的危险，所以请船员们一定要提高警觉。比如这海龟船天水轮沉落去，船顶在1300多海龟有500多个，浮在海面上，船身内底要将近500吨油料。我们也会适时的派工作船前往巡视燃油所整体的状况，因为该地有时受风浪影响，会有出现燃油所维持好燃油所会有断裂状况。海巡署出动空气机监控，将把海龟浮沙在海面的岸边，高雄港务公司的协调开放屏东盐埔渔港，就近海钓上岸到离离的波，总共获到87个海龟。另外，创水人员二三要进行船号检查，甲油柜通气孔要封起来。风台杜苏芮这边来啊，抢救的行动要跟时间来比赛。记者陈宏合报道。